各位好，欢迎来到 Linux 核心设计讲座。那我们今天来探讨，在这个课程第一周以及第二周的这个作业。好，那我们继续探讨下一周的这第二周啊。那我们在第二周里面呢，就是来看这个西语言的程式设计啊。那注意到，就是说西语言呢，绝对不是只是写程式啊。那我们的思路啊，我们思维，那么对应到机器语言啊，机器能够看得懂。啊，然后最重要的是，我写出来的程式码是要怎么人看得懂啊？我们前面讲过，任何人都可以写出机器看得懂啊的程式，这个是很容易的，就是复制贴上就有一个啊。但是要写出人看得懂，而且是很多人看得懂啊，不然说未来你要看得懂啊，这就是需要很多的这个调整啊。所以我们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就是从这个探讨，就是说这种软体设计的思维啊。然后呢，从这个西语言的标准重新学习啊，然后过程中呢，我们也重新帮大家带着大家重新复习啊，重新学习你的计算机概论啊。计算机概论是很重要的课啊。你看 CMU 那门课叫什么？叫 Introduction to Computer System 啊，它其实就是计算机概论。可是呢，你可以看一下人家的课程是怎么安排啊。好，然后呢，所以我们这边第二周呢，也就干嘛？就是来带着大家探讨啊，就说这个电脑的编码是怎么一回事啊？那怎么去重新了解这个，了解这个数字啊？然后呢，过程中呢，还有了解嘛，西语言的标准啊，还有一些资讯安全的议题啊。然后接着去探讨这个机体管理啦，那这个 alignment 啊，啊。那如果说你有做过第一周的那个随堂测验的话，你发现，第一周的随堂测验就是来测验什么？去测验 alignment 啊。然后当然再是这个指标。啊，韩式呼叫，第一回呼叫啊！你看到、哦、很多人就觉得说，学西语言要先学这个指标，其实不对啊！你看一下我们那个经典那本书啊，《KNRC 里面呢，关于这个指标呢，它是怎么安排的？我们来看一下啊，在 KNRC 啊，那这个 KNRC 里面呢，这个指标呢，一直排到什么？第五章啊，大概是那本书的一半的地方才提到啊，所以意味着什么呢？你呢，可以在不懂指标是什么的情况下，你还是可以掌握很多的西语言功能啊，所以你可以操作一些阵列啦，啊，你可以通过西语言的一些四则运算啊，或者那些相关的 operator 啊，在你还没有办法掌握指标之前，这些都可以做啊，而且呢，你知道怎么用阵列，你知道怎么操作这个变数啊，然后你就可以知道那些加减乘除啊。来把它放进 function call 啊，你就可以做非常多事情了。没有指标，你还是可以做事啊。只是说指标的存在呢，可以让我们做很多事，可以这样更有效率的、更贴近硬体行为啊。所以注意到哈，就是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啊。那反过来说呢，你如果从头到尾只有学的语法啊，那就是永远在学皮毛，对吧？啊，就你会发现很多人就是比如学日语啊，就学什么 konnichiwa 啊。Ohayo Kozanimasu 啊，就学这个啊，但是没有学到说日语的敬词，没有学到日语的这些称谓啦，哈、啊，包括说它的主语啦、宾语啊那些前后的关系这样啊，那所以在这样的过程中，其实你永远这样，就是在这皮毛里面转来转去，那不可能学到任何东西的啊。那所以注意到就是说，我们为什么在 Linux 核心设计的课程啊，专门花了一周，其实不止一周了啊，其实花了2周或者更多时间。啊，去让你重新学习西语言啊，因为这议题太关键了啊！注意到这东西太关键了啊！然后里面有个关键中的关键，这是什么呢？关键中的关键呢是三秒，这是啥？爱心哦，好，关键中的关键呢就是这个数值系统啊，然后这个也是在你所不知道的西语言讲座啊里面出现的啊，所以我在大学教了7年书哈，终于开了我自己想开的课啊，就是所以在开这门 Linux 核心设计之前呢，我必须要开西语言的课，我必须开计算机组织结构的课啊，那我就必须要开一些这个一些这个跟 CPU 架构啊，比方说这种ARM 的架构啦，Intel 架构有关的课啊，然后还有帮准备很多这种跟资料结构啦、演算法有关的一些材料啊，才有办法开 Linux 核心设计啊，然后那千万不要小看这个数值系统啊，这个数值系统呢是一个非常非常困难的东西啊，就是我们在台湾很多人觉得数学没那么难，是因为什么？
是因为解题啊，就是哎，我把那个题目背下来啊，多背几背，然后那个这个什么十五积分，然后是可以上台大酱料，好对哈。可是实际上呢，这个电脑的世界其实很多东西很奇妙的啊。比方说，你把0.1加0.2啊，你会看到它得到什么结果呢？啊，你比方说打开我们的电脑，打开 Python 来计算，0.1加0.2，哎，你会得到什么？0.3，噔噔噔噔，哎，神奇的四跑出来了啊！这个四是怎么来的？你看啊，这上面是四，哎，底下我这个有四啊，这玩意到底怎么来啊？这个东西要解释呢，就困难了啊，这个的。然后呢，同理呢，如果你做这个操作啊，你看这个一减零点一啊，得到0.9，那0.1减0.1，得到0.9，这一啊，所以这个值呢就比0.09略大啊。然后呢，如果说做个运算，哎，这个会得到什么？比0.0略小的东西啊。所以这个其实呢，这个东西很奇怪，对吧？啊，然后更奇怪的地方是什么呢？要能够说明这个数值系统，甚至要了解一些群论，对，不要怀疑群论在数学上的东西，群论啊。所以，如果说你写程式没有看到数学，真的蛮奇怪的啊。不是只有这个人工智慧才需要数学的啊，其实包含 Linux 可能啊，其实大量存在这种数学啊。然后，而且这个数学呢，是在你很多没有想象到的地方啊。我们大家在讲解作业的时候就会发现啊，它会发生啊。好，所以数学让我们最重要做的东西不是那些运算，而是思维。注意到啊，所以比方说呢，你在以前呢，这应该是你高中就学过了什么封闭性结合律，对不对啊？这个东西啊，然后你要注意到一件事是什么？就是阿贝尔群啊，有个很重要的地方是它是可以交换。你说 A 加 B 的结果跟 B 加 A 是一样啊，这个不是废话啊，对不起啊，在很多东西不是这么一回事啊。比方说什么？比方说这个啊，在单精度的那个什么浮点数运算啊，很大的数乘以很大的数再乘以很大的数啊，会得到正无穷大。乍看起来还合理，对不对啊？然后看今天有个什么很大的数乘以很大的数啊，哎，不，很大的数乘以很小的数啊，然后这个做完运算之后呢，再乘什么？再把这个结果跟很大的数拿去乘啊，哎，就发现什么？这个是很大的数啊。然后呢，再什么很大数减掉很小的数啊，减掉很大的数减掉很大的数啊，那就得。然后再乘以什么很大的数，会得到0.0。哎，乍看还是合理啊。可是很大数乘以很大的数，减掉很大数乘以很大的数，哎，最后呢得到答案竟然不是零，是 not a number 啊。所以你会发现，哎，这个显然嘛，这显然这个什么，这个交换率就不实现了嘛，对不对？好，如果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你会发现，哎，这个。看起来好像是这种形式啊，对不对？就是或者这种形式，对不对？就是你如果对照后面这两个，哎，这个在我们以前学那个小学学那个式整运算的时候，你会觉得说上面那一行跟下面那一行是一样的东西，但是实际上在浮点数就不是这么一回事。更难的地方在哪里呢？更难的地方是在包括说像什么 integer overflow 什么的，就是在我们这个你所不知道的系源里面数值系统就有提到这些议题啊，那注意到啊，请花点时间慢慢看啊，所以你会发现，其实它要考虑的议题是很广泛的啊。然后这个是我们要特别去声明的啊，因为如果你对这些数值系统没有清楚的话呢，你甚至没办法理解说为什么 Linux kernel 一直改版啊。Linux kernel 改版的过程中，不是只是为了增加功能啊，很多时候是为了这个很多时候是为了修正问题啊，而且这问题真的是五花八门啊，就是。换个角度想啊，这是各位可以去参与的啊，就是各位呢，其实可能你会说，哎，我投入 Linux kernel 的开发可能时间很短，那我做的贡献总会有人理睬啊，不要千万不要这样想啊，因为很多问题啊，其实它是怎样，是智者千虑必有一失啊，或者说有些问题呢，它是存在非常久的啊，那你可能通过一些静态分析的工具啊，或者说你通过一些新形态的一个验证工具，新形态的一些这种自动产生这种 test pattern 啊，反正就是说有很多那种新的机制，很多新的观念啊被提出来之后啊，那这些问题可以现身，这些问题一旦现身之后呢，你就可以去修补啊，你就可以去改善啊，这个就是你可以去投入 Linux kernel 开发啊，那这边有列出来一篇文章啊，就是说它其实什么，去从这个 data type 对，不要怀疑，去看那个整数啊。所以我们刚才前面你可能看到一个字样叫什么 integer overflow 啊。然后呢，好玩的地方什么 ？Linux kernel 大量的会遇到这些问题啊。那说，哇靠 ，Linux kernel 遇到大量问题 ，Linux kernel 还是安全的嘛？啊，这句话呢是一个很好的质疑啊。
就是如果呢，你 Linux 可能永远都用旧的在当不安全啊，但是如果说你可能有一直更新啊，你可能有一直这样反映到这些弱点啊，然后有去因应啊，那你相对啊，在一个健康的一个使用方式的啊，你还相对比较安全的啊，所以就这样，天底下没有绝对的安全啊，那也没有绝对的不安全啊，就是有些系统呢，它的确是不太安全的啊，就像这个什么有时候你会在那个。在一些那个公共场合会看到什么？哎，可能还在用 Windows XP 啊，甚至有时候还发现，哎，天哪，Windows 98还在用啊！但是呢，相对来讲，这个系统某个角度来讲也算安全啊，因为运作了20年啊，其实哎，乍看也没什么问题啊。然后它从到就是可能记个账，它就单机也没有联网啊。然后这个它的那个硬碟存取也不是那么频繁啊，大部分时候也是读取而已啊，没有什么做出来啊。哎，其实相对来讲，它也不是不安全啊，对不对？因为它没有做什么别的事啊。所以注意到呢，这个我们讲安全不安全，全部都是相对的啊，要看你在什么场合，在什么情境啊，在什么样的关注的点啊，要去看啊。好，然后呢，我们在这个第二章呢，就花了很第二周啊，就花很多时间啊，去看这个西元的设计啊。然后在作业的层面来讲话呢，我们就设计了一些作业啊，可以去反映到什么？反映到数值系统啊，然后可以反映到这个反映到这个西元城市设计的一些思维点啊。好，那这边作业其实是有三个啊，那只是我还没列出第三个，我还在写它的描述啊。那不过我们还是可以稍微看一下。好，第一个作业呢很有意思哈，第一个作业叫做就是去研究这个 Fibonacci 啊。那这个 Fibonacci 呢，这个是老梗啊，但是还是有多可以去看的啊。我们来看一下，Fibonacci 这个东西呢，其实它很单纯的啊，那单纯到好像不太需要做什么定义，我还是稍微讲一下啊。这其实我们的 Fibonacci 呢，它的这个是这样啊，就是说 Fibonacci 零是零啊，Fibonacci 一是一啊。那 Fibonacci 如果是二的话是什么来啊？二的话是从前两项来加啊，所以零加一会得到什么？会得到一啊。然后呢，Fibonacci 三的话呢，什么是把这个一跟二啊拿来加会得到三啊？好，然后呢，这边来讲话呢，就是。就有去探讨啊，就探讨说什么一些快速的那个 Fibonacci 的数值啊，然后再来是有人会讲到有什么有公式解啊，像这样的一个公式解啊，然后注意到呢，就是说我们在这边来讲的话呢，我们就会去大家去思考啊，就是说Fibonacci 啊用递回用 iterative 啊，然后呢，包含说它的那个快速解啊，然后注意到这不是我们作业的全部哈，它只是一个作业的一个背景知识啊。那我们真正要做的是什么呢？我们给你一个 device driver 啊，来看一下 device driver。我们给你一个叫做 FIB，DRV 啊，DRV 意味着什么？driver 啊，注意到哈，在那个 Unix 的世界、Linux 的世界哈，DRV 通常是讲 driver 啊。我们写一个 device driver 叫做 FIB 啊，就是可以产生 Fibonacci 的什么？一个 device driver 啊，那当然它就是 kernel module 啊。然后呢，这个东西有点好玩的，我看一下啊，就是说我去挂载啊，挂载我的这个 Fibonacci 的 module 啊。然后挂载这个 module 之后呢，我可以干嘛呢？我可以用我的 client，注意到我的 client 啊。好，但是 client 一开始执行的时候跟你讲什么？跟你讲说这个我想要打开一个 crack device 啊，你可以稍微记一下，这个东西叫 crack device 啊。那我想要打开一个 crack device，权限不够啊，那我们就用我的 super user 权限来执行啊。哎，这时候好玩了啊！这时候输出一个什么？输出好多内容，看一下啊，来瞄一下。好，你看啊，我一开始执行的命令在这里啊，那所以我一开始做什么事情呢？我去写入啊，写入一个我们称为叫 device file 啊，这个叫做 DB Fibonacci 啊，这个 device file 啊。然后呢，我写资料写到这个 Fibonacci 之后呢，啊，我去干嘛？我去把它读出来啊。所以你看好玩的地方是，哎，Fibonacci 一开始零啊一啊，然后再什么，一加零还等于一啊，然后呢这边二是怎么来？二是一加一啊，然后一加二会等于三啊，然后二加三等于五啊，一直在加啊，然后你看好玩的地方是这个 sequence 一直加，所以这边会到什么？到100位，看一下100位，不是100位的啊，就是编号100。然后，所以这个
第100个就是 Fibonacci 如果带100进去的话呢，会得到这个数字，这个数字已经很大了，然后之后再干嘛，再之后从那个9998一直到什么，一直到0。好，好，那我们先来看这个我们的 client，FIB 的 client。好，这个 FIB 的 client 它其实很单纯，它就是把这个什么，把这个 device file 打开来，那这个 device file 是怎么产生的，当然是透过我们自己撰写的这个 device driver 去把它打开来，所以为什么称为这个作业称为叫做 FIBDB 啊，就是因为它是一个什么 Fibonacci driver 啊。好，那注意到这边有可能会失败啊，像权限不够的话会失败啊。好，然后呢，如果呢你可以继续前进到这个复回圈的话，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的这个什么权限已经够了啊，那你存取也是正确的啊。好，然后呢，接着我们做什么事呢？我用 write 啊，注意到 write 啊 ，write 系统呼叫。Write， 好，我们用 write 这个系统呼叫啊，然后呢，我去干嘛？我去给一个指定的，前面是 file descriptor 啊，然后呢，再什么？再是我会给定一个 buffer 啊，就给定一个季节开头啊，然后告诉这个内容有多大啊。好，那神奇的事发生了啊，就是我做什么事呢？我呢去写资料啊，那我写资料一开始写的东西很无聊，就写这个。写这个 write buffer 啊，好，来看一下这个 write buffer。write buffer 是什么东西呢？在这边来讲有写到 write buffer。所以我一开始呢就是一个 write buffer， 把这个什么 testing writing 啊，把它写进去啊，然后它的长度就是testing buffer 的内容啊。好，那真正好玩的地方在哪里呢？真的好玩的地方是在这里啊，就是呢我去 read 啊，而且我每次 read 呢就读什么，就是读一个。就是呢，我从这个给定的 file descriptor 啊，所以去看前面就很像嘛，对吧？就同一个答案啊，我呢去读啊，那但是比较有趣的地方是呢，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 reader 啊 ，reader 它的第三个是吧？它的那个 count 啊，好，那有趣的地方在哪里呢？有趣的地方是我一次呢就读一个单位啊，好，然后读完之后呢，真正好玩的地方在哪？还记得刚才那个输出结果吧？对，刚才输出结果不就是什么？就是要把它的一个数值印出来啊，所以你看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啊，我这边呢就是我的顺序啊，就是我这个有一个什么，我在 read 之前呢，其实我做一件事叫做 lseek 啊，那你可以去对照看一下 lseek 呢，它是一个第一阶的操作啊，就是你可能知道就是。对应到 string IO 啊，西元的这个 string IO 啊，那如果不知道的话，请搭配看你所不知道西元啊，我们有专门讲这个string IO 啊，还有一些例外处理啊。好，然后这个 lseek 呢是一个低阶的操作啊，注意到啊，它做什么事？它 reposition 啊，就是我去移动啊这个给定档案的一个 offset 啊。好，然后呢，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我移动的这个 offset 其实会决定了什么？决定了我的什么？我的输出结果啊！回想一下刚才的输出，不对，抱歉，我们的输出在哪里呢？我们的输出在这啊，所以就回想一下啊，我们 return get sequence at 对啊，就说其实这是最后那些数值在这里啊，所以如果说我们去看这个 return the sequence， 我们去看这个结果。sequence 啊，对啊，那所以看到这边的这个什么鬼啊？这是 write 完的结果，是它的那个 sequence 啊。所以我们这时候又对 write 很好奇啊，我刚才都没有认真看它的回传值啊，所以来看一下它的 sequence， 那它的 return。好，在 return value 呢，它会跟你讲什么？如果你的处理成功的话啊，它会回传什么？它会回传有多少内容？啊，是，就是他会写入个数值啊，就跟你讲说这个内容有多大啊。那所以好玩的地方什么呢？我们真正印出斐波那契序列是靠什么东西印出来？是靠这个东西印出来啊，最大是靠这个东西印出来啊。我们回传的数值啊，它的这个真正啊，就是写入的那个数值呢，是取决于什么？取决于这个。它的回传值啊，就是所以这个 ST 是从这个层面来的啊，所以这个是很有趣的设计啊。好，然后呢，光看这个 client code 是不够的啊，所以接着你要干嘛？
你要看这个真正的 device driver 的部分啊。那注意到一件事，虽然这个 device driver 也是用 C 语言写的啊，但它的这个 include file 是完全不同的啊。可以 include 什么 Linux 啊，有一堆 Linux 啊，什么 CDV 啦、KDV 啦，好，什么 kernel 点 h 啦，好，甚至还有 mutex， 天哪，你们吓到发抖抖啊，对不对？就这样东西也需要用到 mutex 啊。好，在我们的作业的要求里面啊，就是之后我们更新的作业要求的时候，都会提到说这个什么，它的这个需要注意的事项啊。那这边给你一个小提示，为什么它会出现 mutex？ 就是因为它要保护共享资源。什么是共享资源？你有没有想过一件事啊？在我们输出这些内容的过程中啊，比方说有个要求问你说，哎，第六个 Fibonacci 数是什么？当我发这个要求的时候，有没有可能问说，哎，有人说第九个是什么？我第六个没有处理完，我没办法处理第九个，就是在我们这个设计来讲，有可能会没办法这样做，毕竟它每次都是一个 iteration 或是一个 recursive 的方法去做，总之就是说我今天问第六个，另外一个第九个，那我其实要干嘛？要个明确的顺序，比方说先处理完第九第六个，再处理第九个，对吧？好，那所以呢，我这边呢就需要什么 mutex， 那这个我们的 driver 其实不多了，就是说我们这个 driver 哈，就包含说空白注解加进去，其实还不到180行哈。那里面有很多东西是很值得去探讨的哈。第一个呢，就是你可以看到来讲哈，这边有个什么 Fibonacci 猜出来哈，这就是刚最后要做出来 device driver 的名字啊。好，然后呢，你如果去看，哎，这的确也是这样啊。所以你看到我这边呢，就会建立什么？建立一个 device driver。那我给它个名字叫什么？叫做 Fibonacci 啊。好，注意到这边有个零跟一啊，注意到先把这个值记一下啊。好，那我们就看这个 Fibonacci 这个装置啊。那这个东西有点好玩啊。啊，你们看到这边有个239这个零啊，那跟这个东西呢是可以搭配上来的啊，就是请你有点概念哈，刚才什么2390对不对啊？那跟这个值是可以对得上来啊。然后我们不直接跟你讲答案，但是给你一些提示啊。然后呢，再来什么呢？再来是说呢，我可以用这个 dmessage 啊，这个命令可以干嘛呢？可以印出啊，印出这个 kernel 讯息啊。那我们这个 kernel 讯息怎么印出来的呢？啊，这是我们要介绍一个很重要的 function， 叫做 print k 啊。那你看哦，这个 print k 啊，这个 print k 啊，就是这，比方说像什么，像这个 got a write 对啊？哎，你发现哎，其实这个东西不就是这个 got a write 啊？然后如果呢你把这个 module 把它 unload 的话，这样子 unload 的话呢，诶，这是我们再印一次，诶，好玩的，看到 got a release success。 好，那再看一下，诶，这个东西，诶，这边就有个 release， 然后这时候找这个 function， 诶，你发现什么，这边就会有个什么 release 的操作。好，然后呢你发现，诶，这个东西写法好奇怪哦，这个什么东西呢？好，注意到它是这个是一个合法的 C99 语法啊。这个东西是什么呢？这个是 C99， 我们这边叫什么 ？Designated Initializer。好，这个 Designated Initializer 这个是什么？是在 C99 里面很常见啊，注意到，它已经是常见啊，常见的写法啊。所以我今天在初始化的时候呢，我可以怎么初始呢？就是比方说我像结构体啊，有 S 有 Y 啊。那我在初始的时候可以这样子啊，我就要求 Y 这个成员要初始什么内容 ，X 这个成员要初始什么内容啊？哎，所以你就发现这个结构体里面显然有包含什么？有 owner， 有 reader， 有 write， 有 open， 有 release， 有 llseek 啊。所以呢，我把真正的什么？真正的 function pointer 啊，真的是做出来这个上面的 function 啊，我就是 function 在这里啊，所以带进去是一个 function pointer 啊，我把写进去啊。那同理呢，这个 FIB read 也是一样啊，所以这边可能显然一个。function 在这里啊，然后呢，这个这样的一个结构体的名字叫什么 ？FIBE，FOPS 啊 ，FOP 就是什么 ？File Operation 啊，所以呢，注意到这一段啊，我们在这个 function 呢叫什么名字来着啊？叫做 initFBDB 的 function 里面呢，我们去初始化这个 File Operation 啊，那之后呢有什么意思呢？注意看这个东西，我们把它放在什么 module init 啊，所以就是。顾名思义就是什么？就是我这个 kernel 的模组啊，在初始化的时候呢，啊，就会执行到这个 function 啊。那同理呢，刚刚不是有一个跟你 say goodbye 对不对？还记得吧？啊，那这个东西是什么呢？这个东西呢，其实就对应到刚才这个啊 exit 啊。所以我这边就有一个
有这样的 exit 啊，所以你应该就会看到相关的这个讯息啊，对，就是这个什么这个啊，就是来就是他就是就是我离职之后呢啊，就是我那个什么，我那个 release，就是我们要注意到刚才驴屎在哪里呢？驴屎是这个嘛，好，所以它 got 这个东西在这里啊。然后但是呢，我们的那个什么，目前有没有 FIB 呢？好，就是我目前没有 FIB 哈，所以就是它这个什么，这个等一下啊，is it。对，好，所以就是说我要去追踪的东西是什么？就是你要再透过 dmessage 去查啊，查这个什么这个 exit 啊，是不是真的有被呼叫啊？好，然后呢，所以你会发现什么事情呢？基本上它这个实作是这样啊，就是说我们在这个 debug driver 里面呢，我们做了什么事呢？我们去写一个Fibonacci 的 debug driver 啊，然后把它包装成一个 Quick 的 device。然后在 user space 啊，注意到啊，我们的 client，我的 FIB client 就是什么？它是 user space 的程式啊，所以你看，这边它的 include file 就可以看得出来，它 include file 就是什么？就是 unistand 啊，然后或者是那些相关的一些 file 那个 file 的相关的 control 啊。好，那你可以看到一个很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说我们在透过这个特制的 control module，我去挂载什么？挂载这个相关的一个服务进来啊。好，然后挂载相关的服务进来之后呢，我在 user space 提供一些什么？提供一些存取啊。哎，说哎，这样东西可以动啊，那这个作业就没事干了。不是，这个作业事情可多了啊。注意啊，这个作业要注意到什么事情呢？啊，就是呢，原本我们给你的程式码是故意把它写差的啊，也不要说故意的哈，就是原本的这个，原本这个什么，原本这个debug driver 哈，它在做 Fibonacci 运算，其实它是比较无聊的。看一下怎么运作，做什么运算哈？它不是用递回，但是它是用 iterative 哈。然后注意到，在这边来讲话，有可能有些运算是多余的啊。那熟悉演算法的朋友都知道，就是说我们可以用一些dynamic programming 的技巧，所谓的 DP 啊，用 DP 的技巧去缩减啊。甚至你可以查阅一些什么，查阅一些这个快速 Fibonacci 的一些运算啊。然后注意到呢，我们在这边啊，在作业要求会要求你什么，用 bwise operator。对，表外又是可爱的 bwise 啊，我们用 bwise operator 啊，然后呢，搭配硬体的相关的一些加速的指令啊，比方说我可以加速做一些 bwise 操作一些指令啊，在 Intel 架构在 ARM 架构都有啊，那我们应该干嘛？来干嘛？来加速你的 Fibonacci 啊，那加速 Fibonacci 之后，我怎么知道加速多快啊？所以这时候很好玩，你要设计一个机制啊，我们在之前 Lab Zero 里面呢，只有提到一些工具嘛，可以去做效能分析，好，所以你这边要拿过来。但是比较麻烦的地方是什么呢？真正做 Fibonacci 运算的地方是在 Linux kernel 里面，好，但是呢，我没办法从 Linux kernel 直接拿资料出来，好，因为 Linux kernel 它就是会运作嘛，所以我们在 user space 才能够下命令，下一些相关的一些操作，好，所以你要去思考说，我要透过这个open。绿的 write 啊，去跟你的 kernel module 沟通啊，而且过程中呢，你需要知道一些什么，需要一些时间资讯啊。注意到 dmessage 里面呢，你有没有看到这边啊？有一个方括号挂起来的地方，它其实是一个 timestamp 啊。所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你看哦，这边有个它前面是7.11298啊，然后点后面是271914啊，然后呢下一个行是什么？27927啊，所以你看呢。我927跟914差多少？就是差多少？差了13啊，对啊，差了13。那你要去查，哎，这个单位是什么？啊，给你个提示，它的差异就是0.00013啊秒啊。那所以你会看到说，这两个时间就是有间隔啊，这个讯息就是讯息印出来之后就有间隔啊。那所以这边来讲话呢，就是要求大家做什么事情呢？就是要求大家去看啊，Fibonacci 这样的运算运作在 kernel level 啊，就是我们在 kernel module 它是在 kernel 里面啊，它的时间分布是这样啊，然后它的曲线啊，你在很多文献都会提到说这个Fibonacci 它的这个什么时间的这个运用状况啊，比方说
比方说什么？比方说像这样啊，因为像这样的这个分布啊，然后对我们来讲的话，就是说，哎，原本那个实作呢，它可能那个什么，它的这个效率可能是不好的啊，那可能会比方说是长这样啊，它可能这样会随着我的 n 输入来讲，它会增加很快啊，那。但是呢，我们要去想，哎，我要怎么把这样的东西，这样的一个操作啊，把它量化起来啊？因为我们想要知道说，你想嘛，就是说，我们这边当然是显然是一个示范嘛，示范什么？示范怎么去撰写一个克隆 module 啊？但是我们要去思考一件事啊，日后呢，你做很多运算绝对不做很多操作，绝对不是做 Fibonacci 运算嘛啊？你可能你的要处理的东西是一个网络封包啊，你今天可能要去处理某一个图形架构啊。或是你要需要跟不同的硬体周边去跟他沟通啊，那有没有可能会遇到这种状况，就是耗费时间很多？有没有可能？当然有啊，所以我们这边来讲话呢，就是要求大家啊去思考说，我要怎么去把在科目里面做的这种数学运算，它耗费的成本啊，时间成本，要把它计算起来啊。那当然要透过我们之前有介绍到的 GNU Plot 啊，去要求你这样，你把它画出来啊，看到这个东西的这个。时间的变化啊，所以注意到啊，这个是我们的第一个什么？第一个这个就是本周的第一个作业啊。那但是呢，在这之前呢，我们需要一些背景知识啊，让你去了解什么？了解说如何去撰写科目 module 啊。那这边就有一些材料给大家做一下参照。好。那这边是一个简报啊，所以它里面涵盖东西有限，它就是讲这个Linux 的 device model 啊，然后注意到这个作者啊，这个作者很有趣哈，这个作者是这个 Michael 啊，他是一个法国人啊，他很有热情啊，那你可以搜寻他名字，可以找到蛮多他资料的啊，就是他在很多地方都会出现啊，比方说 Linux Foundation 举办的这个 Embedded Linux Conference 啊，就会出现啊。那他之前是在这个他自己有一家顾问公司啊，那除了这以外的话，就是他之前也在 Linaro 啊去投入啊，所以我曾经有一段时间是跟他是当同事啊，那他很有热情啊，人帅，程式又写得好啊，反正。你之后就会看到这种的啊，就是有时候你知道台湾人说那种安慰人的说，哎呀，这个人丑没关系呀，有才华写程式写得好啊，写文章写得好啊，对不对？那诸如此类这样啊，就是你可能被安慰的哈，或者哎人丑啊，大概这个什么，但是收入还不错啦，工作稳定啊，就被安慰的哈。但是你就看到这种啊，各方面把你打趴的人，天哪，怎么又人又帅又高，然后那还会讲中文啊，那边。老婆又漂亮啊，诸如此类。好，那总之就是说，这种像这样的一个有热情的人啊，那频繁的分享这种人啊，一定要去认识啊，因为这样的人呢，他一般来讲说他会分享嘛，所以他也会乐于去接受一些不同的回应啊，所以你去跟他提问，你跟他讨论，他回应的机会比较大啊，而且他的因为他的出现在网络的频率很高，所以你当认识他的时候呢，对你帮助是很大的哈，所以比方说你。无论说你要解决科技问题啊，甚至说以后你有求职啊，你可能想要换跑道啊，换一个工作环境啊，那你联络他啊，甚至他可能发觉，哎，你这个人其实不错啊，那要不要？他可能主动问你说要不要当他的同事啊，这都是有可能啊，所以千万注意到，这都是你的权益啊。好，然后呢，这边这一个简报呢，其实做的东西很简单啊，就是他探讨的东西很简单啊，就是说，哎，我要怎么去开发 device driver 啊？那这 device driver 呢，它锁定的东西是什么？它是多个不同的 CPU 架构。哦，还有不同的什么不同的装置啊，但是 Linux kernel 有一个很了不起的地方，就是它有一个一致的一个模型可以去描述啊，描述这么多的不同环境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所谓的这个 driver 啊，要注意到 driver 是一个很通泛的词啊，就是比方说很多地方都会有 driver 啊，比方说公车司机叫什么叫 bus driver 啊，那资料库有没有 driver？ 有，叫 database driver 啊，只要能够从 AD 到 BD。这个东西我们就 driver 啊，所以什么叫公车司机？公车司机就是说啊，比方说他从善导寺出发啊，然后可以到这个我顺便讲，比方说到松山站啊，所以就是善导寺出发到松山站啊，这个路径啊，所以从 AD 到 BD 啊，那同理，什么叫做 database driver？ 就 database 本来它就保存资料的地方啊，但是你如果死板板去保存资料，这也没什么意思啊。资料库你用来干嘛？查询资料吧啊，你需要新增资料，你要删除资料啊，所以呢，你看哦。一方面是你的要求，一方面是你的命令啊。那另外一方面是什么？比方说我查询资料总是要回传嘛，对不对？所以我一边有一个要求，然后我做完这些动作，然后回传，
好，所以你看它有从 AD 到 BD，BD BD 又到 AD， 对，好，就是有这样的一个路径。好，那这样子从 AD 到 BD，BD BD 到 AD， 好，这样的东西也叫什么 driver 啊 ，database driver。那 device driver 那在讲什么？因为装置本身有多很多什么很多状态啊，比方说像我这只手机啊，目前是休眠，对吧？啊，就是屏幕看起来是暗暗的啊。那我按了一下呢，就是什么？哎，它就亮了，对吧？啊，所以我呢，如果再按一个按钮啊，就这样，它就变暗了啊。但注意到啊，这个面板之所以会亮跟暗，不是因为按的按钮硬体就会让它亮跟暗，不是那么简单，好，对吧？啊，这中间涉及到什么？一样 ，device driver 啊。所以我们去控制它的状态，从A 这个状态，比方说画面亮到画面暗，画面暗到画面亮，好，从这个状态的变更，好，就称为上面的变迁，我就称为叫什么，就叫称为叫做 device driver 啊。好，所以注意到呢，我们今天讲 driver 的时候要讲很明确啊。当然以这那个情境的话呢，其实你应该是要把它讲清楚啊，要么讲 database driver 啊，要么讲 bus driver 啊，要么讲 compiler driver 啊，要么叫做 device driver 啊，但是不要把它缩写叫，不要再不明就里就说起叫 driver 啊，同理在台湾很多时候呢，就是 front end， 对吧？我们只要聘那个找那个 front engineer 啊，这小脑子我也是 front end engineer， 对吧？为什么？因为我学过 compiler 的 front end 啊，而且我还做过 back end 啊，我做过 compiler back end 啊，所以你可不可以说我是 full stack compiler engineer？ 其实也可以啊，对不对？啊，那但是我去如果去应征所谓台湾的front end 工程师可能会被人家轰，就被赶走关，对啊？说你有没有写过网页？有啊，20年前啊。你有没有处理过资料库？有啊，然后20年前啊。然后哎，请你拿出你的那个作品，拿出20年前啊，自己开发的 web server， 自己开发的资料库啊，自己开发的档案系统啊，或肯定在台湾会被轰出去嘛，没意思啊。好，那回来就是说，我们来看一下说这个东西呢，就是你看到、哦。这个我们这样讲过 driver 的意义在这边，就是它改变装置的那个状态啊。所以在 Linux kernel 呢，我们要怎么去把它做个规划啊？它大概设计是这样，就是说我在底层是 hardware 怎么样什么问题啊？然后再是我有一些不同的这个 bus infrastructure 啊，这 bus 很多啦，像USB 啊，像 PCI 啦，啊这样的一系列的 bus 啊。那在这上面呢，才是真正的 driver 啊。所以比方说你会有一些它会有阶层关系啊。注意到呢，我们讲 Linux kernel 有物件导向的部分，很大比例就是为了 device driver。好，注意到它的 device driver model 是高度物件导向，好，而且不是为了物件导向而物件导向，而是你在过一段时间会发现，好，它其实是兼顾了什么一些设计上的美感跟执行的一些成本，好。然后在这次上呢，会包装一个 framework 啊，在 Linux kernel 里面 framework 可多了啊，这个很多轨都有 framework 啊。比方说你 Google 搜寻什么 Linux USB Framework， 你可以看到它搜寻结果很惊人的啊，它有多少笔，让我看一下，它有哇、哦、这可多了900万笔啊。那如果说你把 USB 换成什么，换成 I2C 啊，反正另外一个硬体框架啊，这个少一点啊，但是还是有400万啊，对吧？就很多啊。好，所以你要注意到一件事呢，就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上面呢，重新思考一下什么是 Framework。Framework 的存在可以让我们避免重复撰写的程式码啊。Framework 的存在可以让我们聚焦在有价值的部分。什么是有价值的？比方说，针对这个 USB 装置，它可能是 USB video 啊，就是那种 camera 啊，那个什么啊，那我就专注在 camera 本身啊。但是 USB 本身它会有一些什么列举它的装置类型啊，好、啊、，USB 本身它有一个不同模式啊，它是不是 bulk mode 啦、啊，或者是？它是一个 composite driver 啊，像这个东西我就有 framework 去处理啊，然后这样的话我可以避免很多这样重复的程式码，然后我可以降低出错的几率啊，所以注意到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思维。但是这个 framework 跟程式语言是可以脱钩的啊，所以即便是没有提供物件导向语法的起源啊，当然可以用物件导向的方式去设计，而且在这次上建构一个物件导向风格的 framework 啊，那。之后你有兴趣写一些更多的程式的时候，你会感受它的美。好，好，那这边提供多了，什么 USB、PCI 一大堆。好，然后这个bus driver 啊，好，然后呢，注意到一件事呢，就是在那个什么 Linux 来讲的话，它的风格啊，就是基本上命名都会比较短啊，比方说这个有什么 USB driver 啊，然后还有个 USB interface 啊，好，然后这边讲的是一个例子啊，像 USB 的话就还蛮复杂的嘛，对，就是有这个很多不同的面向，对吧？啊。然后再是这边就举个例子嘛，好像这个
RTL8150 啊，然后那这边来讲的话，就是它会有这个，它是 Realtek 哈，那它会有Vendor ID 啊，然后后面是 Product ID 啊，所以这边Vendor 啊，瑞昱啊，那这个 Product ID 就是另外一个数值啊。那除了这以外呢，因为这个晶片会授权给不同的公司啊，所以它除了Realtek 原厂的 Vendor ID 以外，它可能有别的啊，比方说什么 Micronet 啊，会出这些这个啊不同的。好，然后呢，再是什么呢？再是一样用到什么？Designated Initializer 啊，去什么去初始化 RTL 8150的这个 driver 啊，而且给定一些对应的这个操作啊，所以注意到啊，这个是很常见的这个操作啊，然后再是有这个 probe function 啊，就是我在初始化一个装置的时候啊，在我们刚刚那个例子之所以不需要 probe，这道理简单，因为我们那个装置是这样，Fibonacci 那个 driver 是不需要 probe，它本来就存在嘛，对不对？好。但是如果说你今天是需要跟硬体沟通的啊，那这个东西就很重要。比方说去做机体的映射啦，或去设定一些终端处理啦，或者是把一些之前没有处理完的那些招数把它做完啊。那这边呢，继续跟你讲说，它的那个什么，它的一些流程啊，这有些细节我们就跳过啊。然后再来是我们要区分两个啊，一个叫做 platform device 啊，然后还有个 platform driver 啊，我们要知道一件事，说 Linux 的设计是尽可能在不同的 CPU，还有不同的装置都能够适用啊，所以它很多思维呢，把它切得很细啊。比方说，你看哦，我这是手机啊，这个手机里面呢，它用的 CPU 是 ARM 的 CPU 啊，那但是它除了 ARM 的 CPU 以外呢，还不够啊，它需要modem 才能够打电话。它用什么 modem 呢？用联发科啊，联发科技开发的啊。更正确的说法是，他用联发科开发的 SoC 啊，System on Chip 建构了这只手机啊。那可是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这个内建联发科晶片的手机很多啦啊，那个红米啊，然后那个什么 OPPO 啊，然后这个什么魅族啊，然后宏达电啊都有，对吧？啊，那可是呢，同样是用联发科晶片的手机，它有些东西会不太一样啊，比方说。像宏达电的手机用联发科晶片啊，就算是同一款，它的 LED 灯会不一样啊，或者它的这个记忆卡的那个资料会不一样啊，或者说它的这个什么，它的那些周边啊，会有不同的啊，所以变成说呢，我们在撰写 driver 的时候要区别啊，我们撰写 driver 的时候会去撰写 LED 灯的 driver，会去撰写 flash memory 的 driver，但是呢，我们会有个 platform device 跟 platform driver 来干嘛？去描述这些 driver 怎么拼凑起来。才能够聚合变成一只手机啊，所以注意到这个思维，所以你看会有这个 platform 啊，然后再次麻烦的地方是什么？有些 platform 它会给予不同的周边啊，不同的这个工作频率啊，或者不同的工作电压啊，那这个东西就会决定到这个 driver 啊，所以虽然 driver 它看起来那些程式码可以是共用的，但是因为它摆在不同的 platform device 啊，所以给定不同的电压，像 USB 啊。你可能知道，就是 USB 给定到不同的供电的时候呢，它的行为是会不同的啊。它完整功能，它的功耗会比较高啊。但是它的如果它是比较只是比方说去列举这个装置，它不需要那么多的电流啊，就可以去列举这些装置啊。那这些东西的限流，就是说一开始它要给到多少的流量啊，或是包含说一开始的这个工作频率要多少啊，这都是由 platform device 跟相关的 driver 去描述的啊。所以你看这个 platform device 在这里，然后去。把这些不同的这个可共用的 driver 啊，做一个设定啊，做一个初始值啊。好，然后呢，再来是这个是比较细的哈，有个东西叫 device tree 哈，这个东西特别在 on 的那个处理器是很常见的哈。那我们必须忽略这个部分哈，因为这个要讲蛮久的哈。好，那这边你可以稍微看一下这个 Linux device driver 的风格啊，那你。因为我们在 Linux kernel 有提供一些相关的这个 API 啊，那提供这个相关的 API 之后呢，就是它大概风格是这样啊，就是你看到这个有 popper 啊，那这个东西呢，我们把它宣告成 staked function 啊，注意啊，那之后呢，我们就会把它挂载到什么，透过 designate initializer 啊，去把它初始化到什么，初始化把它挂载到什么，挂载到这里啊，比方说这个 popper 在这里，对吧？啊，所以我就把它设定成这个 popper 啊，所以我这个。driver 的这个 probe 啊，就是这样，所以你就实现了什么？就实现了封装啊。但是你又不用了解这个，就是你用细源还是可以做到封装啊。
那这边来讲话呢，就是有一些，比方说这里有 I square C 啊，注意到不要念 I two C 啊，那是念 I square 啊，就平方那个 square 啊 ，I square C 啊，那就比方说它有不设定不同的模式啊，大概的它的大概的风格是这样。好，所以呢，注意到呢，我再重复一下啊，这个作业啊，所以我们在这边来讲话呢，需要你去思考啊，就是说刚刚那个 Fibonacci 的运算的那个程式啊。它在 user space 可以执行，在 kernel space 可以运行，这很好啊。但是我希望要求你这样，要求你去把这个效能去最佳化啊，通过 bwise， 通过一些硬体的指令啊去加速。但是你要怎么知道你加速的幅度是这样啊？所以你需要设计一个效能分析的工具啊。所以我们之后这个程式码上线的时候，你会看到它相关的这个怎么去分析效能啊。然后除了这以外呢，你要有个测试对啊，比方说我 Fibonacci 我怎么知道第一个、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是对的，好，那我怎么知道第五个、第六十九个、第一百个都是对的？好，所以你要有个方式去检验它正确的啊。然后呢，我们今天讲这个效能分析呢是很广泛的啊，但是我们一开始对 kernel 没有钻那么深的时候呢，我能分析当然可以啊。比方说我要知道说，哎，我这个 driver 啊，我其实我不是只做这个那些 Fibonacci 运算，我还有 I/O layer， 我有 open， 我有 read， 有 write 啊，这些都是有成本的啊。所以我希望呢，你在这过程中也去分析它的成本。好，那我们先到这里，谢谢。